啊，今天是特朗普开放首日，然后这边看的话，主要是小屋改版为主，然后呢，除了小屋改版之外，还有一些新的道具。那这一次版本是没有技改的，也没有系统改动之类的东西，主要是小屋改版为主。我发现有这样一个东西。这个东西它是个角色卡，角色卡的话，我们以前是有旧的，那现在出了100级、150级跟200级的。对，100级、150还有200，那么它对应开出来有一个地方。还有圣地卷轴、神秘箱子、神秘传说箱子，还有一个休闲营地，每个都是这样。那么它售价的话，找到它目录，2.85。commodity。那么确定的话是9900永劵，现在多少钱券？100的话是9900，然后07，907在哪？2.86。好，它的价格是16900冒险券，然后是08287，它的价格是25900冒险券。然后它这个礼包它开出来，它是有这个卷轴，这卷轴是你一张一张的用的，然后你到最终的那个等级为止，有100级、152、200级为止。